是没跑掉，好惨哦！要先走走喽，拖了那么久，最终还是没逃过，气死了！跑啥呀？怎么现在跟珊珊学会了？又自觉起来了，哎呀，自觉上，又挂着爪了。你看，哎，有一个猫能笨到啥程度？我反抗也没用。妈很可爱，好可爱呀！它这样站着像个小人儿。你也可以呜呜叫，其实爸妈，你要是想反抗的话，我也不骂人，洗澡不骂不咬，最乖了。来看看我们身体有多宽。这个椅子终将跟着万万快要报废了，跟了万万多大它多大。这脑门这个也来着，不是那个山呀，整天都给它舔的跟泡面似的。它都不透，你看它腿上那毛明显就是浮于表面。给大家看看这光熟不熟？咦，对。然后放在这不是说呀又咬呢，不是说我数黄花鱼的，就说我数豆芽的，想咬人它现在，它想发脾气它现在，但是它还没找着发脾气的那个点呢。咱今天就洗2遍，好吧，万万，待会儿咱们再搓个沫沫。哎呀，刚才你爹想说你这个宝宝真是发死犟的。你第一遍用这个给他，就是重要部位你给他用了，然后第2遍就用那个。哎呦，这眼睛瞪的可真大。他只要有一颗想跑的心，他怎么都得跑。好可爱呀！好像个假猫。哎呦，看万万小肚子。对，脑壳你给它多弄弄耳后根儿。哎呦，这一通按摩，它还是很乖的，像个小孩儿。它那个嘴儿就是嘴下巴那个毛，就那个跟那个狗叫什么品种来着？雪纳瑞。它现在就很像。哎呀，吓我一跳！上嘴啦！就把腿塞着了。哦呦，有人了！哎呦，坏猫有人喽！这一下有一种认命的感觉。不乖了，现在洗澡，以前多乖，又要咬你挠它。不生气。但是我这辈子听过的最多的话就是马上，还有1分钟。哎呦，这是头羊的，皇冠不能掉，头要扬起，45度。马上了，爸爸再给你擦一下。跟小猫似的呢。它就是小猫啊。烘一会儿哈。你上那么高干啥？下去。阿曼，妈妈说放我出去，这是香香软软的大万万。掐这个小样。喜欢的朋友们记得点赞、关注、评论和收藏哟。